只有中国人会嘲笑你说英文。Where are you from？ 意大利。哦，也这不就交到朋友了？上班了，朋友们，中午好，我是你的朋友闯。今天我在西安。欢迎收看我的西安逛吃 vlog。为什么这个 vlog 开头和结尾都在哪儿啊？那就是有了这么一个 vlog， 那现在它开始了。因为这次出来呢还没有住过青旅，但是我得上个背包客嘛，所以我就订了个青旅。听说是全亚洲最大的青年旅馆，叫背包10年。以后我的视频呢就会以 vlog 和吃播视频两种形式展开。我觉得各有各的受众群体吧。对于我来讲vlog 是生活，吃播呢是钱包。给你们看看钟楼吧，我不知道这是不是钟楼，我不太懂历史，你们告诉我这个是什么？但我觉得也很壮观，很漂亮，震惊我了。刚才旁边有一对男女，他俩在街边舌吻，里面好多人，很多。然后这边晚上还有演出什么的，待着待着，来一杯美式喝一喝，深红的豆子。哎，你看这个住青旅能交到朋友。在什么？这是我的新系列，吃不饱的闯。我跟你说，我一来这里好多外国人，我都不会说话，我这是要说什么话？普通这语言混乱，我要说什么话？我觉得还行，主要是我来这里看到有些外国人，我要说什么？你永远不用担心你跟外国人说什么，只有中国人会嘲笑你说英文。刚刚上来的时候，在电梯遇到一个外国人，电梯两就是我们两个，我就点头问好来着。然后我想说，我说不要，就说你来自哪边？Are you from？ Where are you from？ 意大利。哦，也China， Where China？ 东北，辽宁。这不就交到朋友了？他是个艺人，我是个 I 人。所以我先跟你搭话了呀。OK。我买了个小本本，看我想要就是在旅途中记录有意思的人，然后帮我写一点东西。然后我还买了笔。你看，这就是旅行的意义，兄弟们。对，就是想要在朋友有趣的朋友，然后希望大家都给我留个言，到时候回忆。好的。就随便你找你一眼。兄弟们，我这个字儿不太好看了。西安人的城墙下是西安人的火车，西安人不管到哪儿都不能不吃泡馍。本来在工作呢，然后刚才那个小女孩给我发了个这个，我其实本来就知道准备去拍，但是她说离咱们住的地方很近，8分钟，那咱们就去看一看。开始，对嘛，这才是人生嘛，随性一点。西安的太阳好晒呀！以为我来西安的第一顿饭是油泼面，没想到是肉夹馍。其实这次选择竖屏拍呢，是因为竖屏没有攻击性，然后呢这样也更随手一点，希望大家都能随手记录自己的生活。或者是就是你刚好走到路口，然后刚好变成绿灯。其实我也好希望有人能看我的 vlog 上瘾了，爱看 vlog 的新朋友们，你们好。到了，就是这个子午争记肉夹馍啊，来，直接给我来个3秦套餐吧，来优质的啊，才26啊，这个套餐。啊，你在这儿呢？你朋友呢？我朋友他正在往中国。我跟他问我说他家里有少数民族的，打个招呼。新疆没有我多。真是吗？假的，眼圈重了点而已。熬夜的人都是古力娜扎的。等一下吧，先喝口冰峰。这你吃了吗？我没有。你要不要尝一口？不用，我等下还要去回民街那边。优质的肉夹馍，这个第一次吃西安的第一顿饭，这个看着好顶啊！出发。很好吃，叫什么？这清镇米皮。我明天早上来吃。我以为是凉皮的口感，不是，哇，它这个口感有点糯糯的，能吃到米香。西安人的城墙下是西安人的火车，西安人不管到哪儿都不能不吃泡馍。西安大厦高楼4连的一座一座，在西安人的心中，这是西安人的歌。它这个辣椒有点太香了。太好吃了！明天早上我试一下。好的。
但确实有点咸。这么厚的肉，15块钱。然后肥臭的，吃的不腻，贼香。感觉应该放辣椒油。好的乖乖。接着工作，我感觉我好自由啊！拍这种类型的视频，不是不挣钱，没事，开心就行。本来就是一场豪赌。我心里想买电梯里了啊！是谁的？晚餐吃什么呢？吃出来了，好热呀！西安好热呀！这个角度的钟楼贼漂亮，给你们看看。哇塞！哎，你好，能帮我拍一下不？行，我就拍个视频就可以。完，我站在那里帮我拍一下也行，录一下也行。啊，对。好嘞。只要你带着微笑，你在外面大胆一点，很多事没那么难的啊。这个是旅游城市，这个地方很累。千年古都，常来常安。我替你们查查钟楼的门票多少钱啊？就下去才知道它有门票，30一张不40一张？那感觉也没啥呀，那就不上去了。看看得了，出来旅游能省则省，看到就是看到吧。然后我就查查这些旅游攻略，当然我提前7天预约。我在西安能不能待上7天都不一定，我这人旅游也不做攻略，研究研究吧。我突然发现一个地方有好多人，这个是什么街道啊？我不知道有没有很多人跟我一样，我来到一个城市呢，很少去看一些景点和古迹，因为我对那些历史不太感兴趣。我常常会找到一个很舒服的地方，在这里一直坐着，看着人来人往的人，看看这个城市最中心的地方。我觉得旅行这样就够了，不要有自己添加没有必要的负担。很多事对于你来讲也并没有那么多意义的，倒不如想一想我们晚上吃什么。走吧，一起去逛逛，看能不能把晚饭解决。你们感不感觉这个星巴克，哪怕不放这个标，你也是个星巴克，它长得好像星巴克。这是鼓楼吧？我们不需要买票，有的看看就行了，合张影。能秘境，我的朋友。这里啥也没有啊，不推荐。应该是主要靠卖这些赚钱的吧。10元一个，心诚则灵。兄弟们，我给你们写一个，希望我有越来越多好朋友。好了，写完了。我心诚。这是哪儿啊？好像要闯入了什么不得了的地方。这里到底是哪儿啊？这么多人，这是不是回民街啊？就是在网上看到那个，还真是回民街。这种地方的东西吃不得。这次来西安，小炒泡馍这肯定要吃的。给你们讲讲这次来西安要拍的单篇的美食，有油泼面、小炒泡馍、早市，还有忘记了，还有好几个啊。你们可以去横屏的看，你们看横屏我是有收益的，所以说感谢大家的点赞，感谢大家喜欢。刘老师继续活泼大有鱼，夜市永远的主角。记着，我的旅行是不会提前做攻略的，至于什么店儿、什么去哪玩什么的，所以说你们完全可以带入。我们不一定就来到了哪，看西安的回民街。看我真的什么也没吃，我在这种地方吃不下什么。粉蒸肉夹馍，来个粉蒸肉夹馍呗，加个馍啊，10块钱。好的，西安的夹馍已经发展了，咱这是原汁原味，你放心。好。几十年味道都没变过。OK， 几十年前不是你吧，哥？对，不是。是你这个恐怖故事了。我奶，然后是我哥。啊，这个是老牌子，一直都是这个小摊儿。这个是牛肉的是吗？牛肉的，对。在我们方上就是以牛羊肉为主。陌生的人要吃个夹馍，这个还是相当烫的朋友。啊，30多度的天喝60多度的水。结实话，我们都是我们方上人都在里面做生意，就把房子租给外地人。明白了，因为那里面房租，为啥回民街出名？就是90几年，我们方上好多老品都在里面做生意，就把那条街做火了。就慢慢随着时间越来越多，好多人就觉得里面人多，好东西啊，对，好东西多了，然后房租就慢慢开始往上涨，然后自己人都不愿意在里面租，自己人就划不来了呀。1年房租
你做个100万，和你自己做生意做个100万，在家躺着好不好？肯定了。来一口吧，我尝尝啊。为啥都是做攻略，哪家好哪家好？我出来玩从来不做攻略，都是走看眼缘。尝一块牛肉，它这个粉蒸的那个肉味就很重了。这肉香的了。但我这里来发现西安的很多夹馍都好干的。对呀、这是实话吧？就是你像我们早上，你说肉夹馍，就那个坨坨馍加那个辣牛肉的那个情况下，一般就是啥？早上起来就是肉丸胡辣汤，或者现在不是好多外面都是有那个河南的那个，像我们吃就是肉丸胡辣汤加个肉夹馍。中午基本上咱像这种泡馍，基本上没有晚上开。馍这个他一般是不要的，就是光要一碗粉蒸肉一吃，配这个茶。这个馍都不吃了。咱年轻人胆大一点，他就要一碗，要一个馍就是吃。它实际上就是馒头。对。然后现在后来有的这个夹这个东西。对。这么吃确实干，哥你不生气吧？确实就是他这个。我也不知道还能吃啥，那个。这还有啥吃的？比如说凉皮儿，凉皮儿是中午吃的3秦套餐，那个米皮儿那是吧？米皮儿，我们这儿是面皮儿啊，面皮儿谁家？说吧。我们这条巷子走到头，咱俩一直点头。那个盛家凉皮儿，他给你是不是弄一碗？给你们看看西边天黑的多晚，现在是7点52。嘎嘎亮。我跟哥整，我说哥你去天津也吃，哥说。太好吃了！天津的那太好，天津的是而且也便宜。唠半天，唠一个点儿，行程4天安排明白了，一切顺利，感谢我哥。Hello， 人很好，我去吃那个酿皮儿，走了哥，下回还来啊，拜拜。要不然就关门了。OK 了，这样聊到天黑。你好，还营业吗？我来份酿皮吃。是这样的，和我们那边果然不一样。这个多少钱？8块钱。没想到在西安这个地方还能8块钱吃到酿皮。这手法干得好，正好推到这儿。这个就是酿皮，那你看这里面有辣椒油和花酱，8块确实可以了。太浓了。哎，还有这个可以玩啊，兄弟们！点了一杯啤酒，这里充斥着年轻人 relax 的感觉。到我了。重来吧，你做吧。我为什么那么着急？我要复仇。哎，这多少？我看看。夹在线上算多少啊？看看哪边多啊，30这边多一点。50，做吧，10。我俩都做吗？都做。我这起个看120。我又是20。来，我给你录。我已经2次100了，你看，我做了100多个俯卧撑。太快乐了！兄弟们，这个职业还挺受欢迎的，这个。那个。靠！还不错吧？看着专业不？好专业。出个镜头，我在做我的新系列。这都是今天在一起。Very famous. He's a big family. 夜聊会啊！晚安。